以前中国不富裕，想要发展就只能与发达国家做生意，在别人的地盘上做事儿，难免受委屈。现在中国有钱了，受委屈我们自然要反抗，还要带着其他国家一起做反抗。而反抗的初始就是要先把生意做大，只有做大了，我们才有底气说话。10月1日，根据美国商务部发布的报告显示，8月份的核心通胀率创下30年以来的最大值，其中原因就有供应链中断。用美联储主席鲍威尔的话说我从未见过这样的产业链危机。光看数据大家可能没太大概念我们看下故事，大家或许就会清楚很多。美国《纽约时报》在8月份发布了一则报道，它的标题非常直接，就是以全球供应链陷入大混乱作为开端，讲述了美国产业链危机的严重性。文章开头就介绍了一家厨房用品遭遇产业链危机。在美国南达科他州的布鲁金斯市，一个名叫杰斯达尔的美国人经营了一家厨房用品店。在供应链危机前，他家的货物都是自动送货上门。这里补充一下，这些货物的产地并不是在美国，而是在中国或者其他亚洲国家生产，然后通过海运抵达美国。因为物美价廉，所以销量很好。杰斯达尔只需要待在店里接受货物，然后等着顾客上门购买即可。在产业链危机后，情况发生了逆转，很多商品根本没货加上厨房用品并不是必需品，所以到货的时间很不稳定。有一批锅盖整整下单了8个月才到货，甚至还额外支付运费。其他的产品也出现了类似的情况，货品紧缺，只能加价购买，再涨价售卖出去，甚至有价也不一定有市，卖了还要忍受顾客时不时的咨询和催促。无奈之下，杰斯达尔索性就佛系了，将某些产品直接下架。这样又进一步导致了货品紧缺，价格上涨，供应链出现问题。这就是美国产业链危机的一个缩影。美国爆发产业链危机后，很多中国人都非常开心，开心的理由也很简单。自从疫情爆发以来，中国和美国工业就是两个极端，一个加班加点生产货物，一个疯狂印钱，导致物价飙升。很多人觉得很吃亏我们拼了命控制疫情，拼了命生产货品，结果别人一印钱就可以买走我们的劳动成果，凭啥呀？所以美国爆发产业链危机后，很多自媒体或者国人就嗨了，美国供应链挺不住了，这是他们自作自受。也有人出主意工业品是时候涨价一波，赶紧挣钱。这个想法和前段时间因为电能原因导致中国国内工厂大面积停产时，很多人都说这是中国出招了，用减少产能来压垮美国供应链一样。说实话，理想很丰满，现实很骨感。每一次金融危机，中国都是在艰难求生，减少产能确实能解决一部分产能过剩的问题，但指望中国商品涨价，甚至期待通过涨价能压垮美国供应链，轻点说这是治标不治本，重点说这是不懂产业链的规律。为啥这么说呢？其实我们看看全球产业链是如何分工的就知道了。产业链分工其实我们说过了很多次，也非常简单，就是将资源集中到工业国，然后这些原材料经过加工和组装后，产品分销到世界各国，分成原材料国、生产国和消费国。其中中国是最大的生产国，而美国就是最大的消费市场。换句话说，中国的产业是原材料和市场两头都在外的模式，而原材料价格又被以美国为首的西方国家控制住，导致中国在产业链中处于前后夹击的位置。两头在外是典型的加工模式，这种粗放的产业往往遇到金融危机时就很吃亏。比如5月份时就有一个十分反常的事情，中国工厂生产的越多，反而亏的越多，导致国内企业被迫暂停接单。按道理来说在全球疫情下，只有中国能生产，物以稀为贵。结果现实却很骨感中国企业不但没挣着钱，反而亏钱了。为什么会出现如此奇葩的事情呢？主要有内外两种原因，一个是怪我们自己太傻，一个得怪别人太坏。比如内因就是国内企业自己作的，相互压价，国内工厂竞争激烈，欧美企业可以选择的就多了。你价格上涨，欧美企业就找其他企业生产。在经济危机时每个工厂都很难，很多企业为了生存只能被迫接单，心里想的无非是先活下去再说。甚至有些企业为了订单故意压低价格，抱着熬死同行自己就起飞的心态。往往这种人是傻的天真不是饿死自己喂饱外企，就是累死同胞替别人做嫁妆。道理也很简单，工厂亏损肯定得想着缩减成本，首当其冲的就是工人的工资，明着就是直接缩减，暗地里就是设定各种规则克扣。财经杂志就曾做过实地探访，发现一方面是企业订单增加，需要加班加点生产，
一方面由于疫情的影响，很多工人是原地过年，人力充足，工资相比以往反而下降了很多。其实还真是这样，以深圳为例，在疫情前，临时工的工资都是15元以上，如果是正式工人，通常是在20元每小时，还包五险一金。所以很多人都说自己企业太傻，企业自己傻是一回事儿，还有外部因素推动导致的。外因是大宗商品大幅度涨价，工厂一般是先订单后生产模式。这边欧美国家向中国工厂下单，然后国内工厂按需购买原材料，这中间产生了一个滞后性。如果这个时候原材料涨价，订单价格没涨，就会给工厂带来损失。而原材料涨跌，上面也说了，掌握在发达国家的金融大鳄手里。在金融这块领域，中国毕竟是后来者，话语权没有人家重，所以也就缺少了定价权，更不要说中小企业了。大部分企业主都没办法未卜先知。其实就算你能未卜先知也没用啊，中小企业压根儿就没办法解决大宗货品涨价的问题，因为这还涉及到一个问题：输入型通货膨胀。在美元收割世界财富那期，熊猫就解释过通货膨胀的问题。为了方便理解我们再一起来回顾一下。假设全世界各国的货物加起来价值40万亿美元，此时物品和货币是对等的，都是40万亿。这时有人又印了40万亿美元，那么整个世界的货币加起来就变成了80万亿美元，增加了1倍。在货物没有增加的情况下，物品的单价就直接缩水了1半了。当然，大部分人都不傻，手里有货的就会说不行，不能按原来的价格，必须涨价。这就是每次印钱都会造成通货膨胀的原因。大宗商品的原材料也是如此，美国拼命的印钱和发国债，这些钱会去哪儿呢？有些进入股市，有些进入房地产，有些就会进入原材料市场。所以每次遇到经济危机，股价、房价、原材料都会率先涨一波价，因为钱率先流入了这些地方，然后才是工业品，所以他们的市场反应也比其他的灵敏。而输入型的通货膨胀就是在这个过程中产生的。其实不难理解啊，中国作为产业链的中间环节，必然要购买原材料，这些原材料因为国外的原因导致涨价，间接影响国内产品的价格，不可避免的引起了通胀。当然输入型通胀的因素没这么简单，美国的金融、技术以及服务费也会影响我们国内的通胀。总结就是即使我们国内什么都不做，只要还与这个世界联系，就不可避免的被美元干扰。了解了这个，让我们回到原材料就好理解了。原材料不可避免的涨价，就进入我们上面说的市场未涨价，原材料先涨价的问题。等待我们产业链的就是亏损了。当然有些人会有疑问既然每次印钱都会引起通货膨胀，那我可不可以在涨价前先囤好原材料备用，这样不就可以了吗？答案是可以也不可以。一般来说，中小企业本身就没太多的资金来囤积原材料，而且就算有，这个方法也不可行。本来多印钱就必然会导致通胀，如果我们还故意去囤货，反而会更进一步引起哄抬价格。这就和我们疫情期间囤积口罩一样，本来就是物以稀为贵，有些人甚至还囤积口罩，导致价格节节攀升。一般囤积原材料是国家的统筹行为，在平时就会有意识的少量产线买入，等有需要时再投放到市场，而且不能囤积太多，也不能投放太多，不然也会引起通胀。比如今年的6月份时，国家就投放了一定量的铜铝等大宗金属物品，但是依旧没办法控制这些原材料的涨价，所以我才说想要靠涨价或者减少产能来压垮美国供应链是治标不治本的，美国产业链也不会轻易崩盘。那是不是意味着我们毫无办法？当然不是了，方法其实也不难，而且中国一直在努力改变两头在外的模式，比如改变消费市场。2006年后，中国开始建设西部大开发，2020年又强调内外双循环，目标都是发展国内经济，让中国变得更加富裕，从而代替一部分外部经济，也就是将市场由单一的外向型转为内外双重驱动。只要市场在了，我们说话的底气就足了。2016年之后，中国又主导了一带一路倡议，利用中欧班列就是解决产业链的问题，又将市场从中美转成中欧、中国和东盟、中国和中亚、中国和非洲多个市场，将外循环也分散开来。一带一路沿线国家有将近40亿的人口，又有丰富的石油资源和矿产资源，改变了我国进口资源的结构。两头在外的模式要慢慢变成两头在内的模式。以前我们国家并不富裕，想要发展就只能与西方国家做生意，在别人的地盘上做事儿总是受委屈的。现在有钱了，是要带着其他人一起做生意，而这条产业链就是由我们自己主导的。未备未敢忘忧国，事定犹须待盖棺。这个过程注定是艰难的，但是谁又能说不会实现呢？解决了两头在外的模式，下一步就是向美元霸权发起冲击。下一期视频我们就给大家讲讲这个问题。好了，我是熊猫，我们下期见。